亮能，现在从店里回来了，打算分房睡了，让他俩挑这四个姐姐看跟谁睡吧。那跟谁睡啊？我跟俺妹妹姐。恁俩都跟恁妹姐。那恁仨睡吗？那仨俺仨睡呀，俺仨上头的睡呀。你不跟他们睡啊？你说他小，他说姐。你果然是亲的啊，这。那你。恁俩啥时候回家啊？两周半。你嘞？两天。住两天呢？嗯。你跟他妈说过吗？住两天。说过。不是两天吗？二叔跟咱妈看个视频，恁贝西哥兜都跟咱娘开过了。咱妈，你不知道兜有个电话，俺娘打个，俺妈打个，都是视频通话。这不俩宝贝哥儿嘞？嗯。我妈，你给他俩弄丢了。俺爸太可怜了。可别冻住了哇！我这爸我带着也回来冻住过一次嘛，我爸嘿笑的，人家挂了。给，该你了，猪。啊！妈。那猪。借我点床。不用管。妈。妈，我两天才回来，两天才回来。好雪。哎。正在玩儿嘞，俩人。吃饭吗？吃。吃了吗？好。躺我床上吗呢？大了，我们这儿进不了。脱了衣裳。